我绝不会答应你的。 是报应，我坏事干了不少，算计来算计去，最终落在我的头上。只是没有想到，竟是你一直护着我的金儿，指望老天都报应在我的身上，不要再难为我的金儿。 阿武，我求你了，你答应我！我不答应你。今日尚在襁褓之中，他需要你好好的活着，看着他长大。他不能没有母亲，生命已定。要知道，这已经是无法改变的定局。阿武妹。 只信你，我只能把静儿交托给你。你若不答应，静儿就是个孤儿。从今之起。 你就是静儿的母亲，我答应你，从今日起，我王轩。 就是静儿的母亲，我教她说话，识字，我庇护，疼惜她，我不让她受半点委屈。阿武，姐会替我回报你的。 皇后，时辰已到，该上路了。快逃走吧，我不想让静儿看到我上路。快走吧，宛如姐姐。 来世，我们再重新做姐妹。 哎呦，姐姐。